做了一个专辑之后，下一个作品就会有压力，就是不管你没有得到奖，因为你还是会想要比现在做出来的作品再继续往前多一点，然后你想要看自己能做到哪里，然后那个东西有时候并不是大众就是想要的或什么，有时候会有这个拉扯，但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就是自己觉得它是好的，然后很想跟大家分享就很棒。我其实就是我觉得不管什么状态都很好，就是有没有遇见一个合适的人，好的伴侣，觉得这都是缘分。然后所以好像也不是要硬去强求什么事情。然后我现在可以做到最好的事情做，好像就是我现在对啊人生我目前为止最重要的事情。因为我刚刚就是第一个瞬间就是觉得好像要跟所有一起做这个专辑的勇气吧，因为就是我刚刚在台上只觉得可能没有讲得很清楚，但因为我是一个全部都可以自己创作的人嘛，所以我其实有很多伙伴，然后那些伙伴因为那个制作过程很长，我有些人其实都没有见到，然后就想说如果这个机会可以邀请大家，然后我们坐下来然后聊聊天是有道理，卖不完呀、啊！这边也太神奇了，我可以有一点得奖的提示，就是穿插啊，有没有一点得奖的提示？现在宣布，讲不出来。特别他总共其实没有场地。对啊，因为这个演出就是，我觉得一场是最棒的，就是如果有机会听到的人是最棒的，然后如果没有机会听到的人，就是下次还会再见面这样子，我们就留一点。你看很美，你看很美。原本是就觉得，其实做了一个专辑之后，下一个作品就会有压力，就是不管你没有得到奖，因为你还是会想要比现在做出来的作品再继续往前多一点，然后你想要看自己能做到哪里，然后那个东西有时候并不是大众就是。想要的或是有时候会有这个拉扯，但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就是自己觉得它是好的，然后很想跟大家分享就很棒。我刚刚零点零零，突然上线一首，对，我们有上线一首歌，什么歌？那首歌是今年录的一个新版本的电视小孩，对，有一点刚刚上架，XTY version。就是对啊，我觉得好像刚好是一个时间点，然后觉得这个做这件事很有意义，然后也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这几年来我长大成什么样子，然后我觉得那个有一个新的版本，就是一个最好的，就是让大家可以看看的、听听的，大家可以去串流上面知道这个作品。好，